各位朋友，大家好！今仔日咱要来做伙思考一件代志，也就是咱的国家、咱的政府到底是建立伫什么款的基础之上呢？答案啊，就是宪法。这个宪法啊，咱伫咱读国中、高中的时阵，应该拢听过。宪法是国家的根本大法，伊是来去规范政府要安怎组成，权力要安怎来去分配，而且咧说明讲人民的什么权利会受到政府甲国家的保障。咱会使讲，宪法是一个政治共同体的说明书，来去决定整个国家要来去如何合法运作。但是宪法的价值远远啊不止啊是一个法律的文件尔，伊是代表一个社会共识，是人民对主体命运的集体的决定。真正的宪法应该是由人民做伙来去参与，来去发表讲咱到底是啥，咱要为什么款的未来来去做发展的一个集体的意志。所以咱讲宪法不是统治者和人民的命令，是人民对政府的授权甲约束。过来，咱就了解到宪法的意思之后呢，咱要来讨论什么叫做立宪主义。这个立宪主义就是主张政府的权力必须要受到宪法甲法律的限制，所以政府不应该用伊的权力来去侵害、伤害人民的权利。任何的政府要来去行使伊的权力，拢必须要依法来去行使。所以，伫立宪主义的精神之下，有几个核心的原则。第一个就是法治原则，政府的行使必须要受到法律的约束，这个法律是由人民来去同意的。过来就是权力的分立，由行政权、立法权、司法权三权彼此咧来去执行，防止政府的权力集中所造成对人权的迫害。第三个就是人权的保障，人民的基本自由必须要去明文伫宪法内面，由宪法来去写出来，甲国家讲，这寡人民的权利不受侵犯。最后就是政府的责任，政府伊的做代志，伊用的是咱和伊的公共的权利。伊用的是咱予伊的公共的资源，因此伊咧行使伊的这个行政作为的时阵，伊做好做歹，必须要对人民来负责，这是一个政府责任的展现。这个原则不是教科书顶悬所写的迄寡尔，伊是实实在在咧影响到咱的日常的生活。咱会使踮街头自由的发声，咱会使去投票，咱会使对政府提出批评，这拢是伫立宪主义的保护之下所展现出来一个成果。所以咧，一部宪法，伊爱真真正正来自人民的意志，而且呢，伫制度上保障人民会使来去选择，会使来去执行，会使来去监督政府的时阵，咱就该叫做民主宪政，也是立宪民主。所以立宪民主也是民主宪政的上核心的理念，就是主权在民，宪法是来自人民，政府呢是咧服务人民的。人民不是由这个宪法所规范的对象尔，伊是宪法的主体，是制度的设计者，是国家真真正正的主人。咱个讲到转来，咱看卖咱即马伫台湾咧运作的中华民国宪法，敢有符合着咱拄则所讲的迄寡宪法的原则？这部中华民国宪法是伫1946年伫中国的南京所制定的，而且呢是伫1947年来去实行。迄个当时台湾拄则拍了二次世界大战，脱离日本的殖民统治。实际讲起来，咱台湾人并无实际上来去参与着中华民国宪法的制定。就免阁讲迄当时虽然有这个制宪国民大会代表有咱台湾人的参与，但是呢，包括着像林连忠先生、张七郎医师等等这寡台湾人的精英，率来伫1947年实行中华民国宪法的中华民国的手头顶，叫互因枪杀。所以呢，咱会使真清楚的讲自历史的真相来看，这部中华民国宪法
自头到尾拢毋是台湾人民共同参与制定的，所以中华民国宪法甲台湾的社会是欠缺历史甲政治的连结。伊设计原型是为着统治整个中国，毋是为着要来去符合今仔日咱台湾的社会。总是讲后来伊有透过这个宪法的征收，但是伊的本质犹原是一部大中国观点之下的产物。所以伫这款的制度的措置之下，去造成了咱即马所看到的现政的矛盾的所在，包括着咱的领土、咱的政体设计拢甲现实脱节，造成国际认同不清，还有即个咱的宪政的机关之间，甲国家甲人民之间的权力甲责任的关系，拢总无咱台湾社会共识甲基础。所以咧，即寡宪政的困难点，毋是拄好尔，伊是一个制度错误控制之下所产生的必然的结果。所以咱摕一部毋是为着台湾社会设计宪法来治理台湾，一定会产生真侪纷纷扰扰。其实伫过去总是独裁的中国国民党党国威权时期，在咧压迫台湾人的戒严时期就有真侪台湾的精英甲台湾的前辈咧，因开始来去推动台湾制宪的运动。伫1980年代，因发表了台湾共和国宪法草案，来去讨论着如何以台湾为主体来建构一部真正属于咱台湾人民的宪法。这寡努力代表着咱的社会有捌去思考过，讲咱爱行出咱家己什么款的路。但是长期以来这个议题一直互人看过是看作是真敏感所以呢，到今仔日其实大多数的人对这个问题，也阁是这个态度真冷淡甚至惯习了这款中华民国宪法真无合理的现状。所以咱大家毋是要来去推翻什么款的物件只是要来真老实的面对着问题。咱讲制宪是互台湾的社会会使用家己的方式行家己的路，制宪是咱台湾人民向家己的未来，向家己的行顺顺负责。制宪是一个民主社会成熟以后所必然爱去面对到的问题甲课题。所以咱台湾民主化30活动了后，咱即马应该来到着一个真关键、真重要的时间，咱应该来去主张咱台湾人需要咱家己的宪法。这个台湾的宪法必须要由台湾人民共同参与讨论甲决定，会使来去反映着咱台湾的历史的记忆、民主的价值甲文化的发展。而且呢，我会向国内甲国外讲好清楚，咱到底是啥，咱主张的价值是啥，咱要为对一款的未来来去做发展。最后，咱不应该辜负一部无台湾人参与制定的宪法来去限制咱台湾的未来。民主社会责任唔单单是人民投票尔，会使讲包括着人民要有能力来去设计甲修正咱家己的制度。所以咧，宪法是人民的，宪法应该保障自由，唔是限制发展。宪法是未来的起点，唔是历史的枷锁。所以，即马已经来到了关键的时代，应该由咱台湾人做伙起行新宪法的时代，打造一部真正属于咱台湾的宪法，互这片土地每一个人拢会使徛挺挺，来向世界讲出咱的国家叫台湾。这个国家的宪法甲这个国家的运作是咱共同决定的，咱主张的就是民主、多元、自由甲包容。
万国。